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12月25日。在上一期的节目，我指出了被制成在关于租赁的这个案子一直呢在讲假话，一直呢在散布各种谣言，言行很不正常，希望呢被制成能够给出解释。那被制成在推特上发了一条推文针对我这一期的节目，但是呢他并没有给出任何的解释的，只是对我呢破口大骂啊，这就说明呢他是没办法给出解释，没办法为自己辩解，所以呢也就恼羞成怒了。另外呢他还继续的在散布说我是周永康的人，是周永康一直在支持我，这种老掉牙的政治谣言，这也说明了那这个人呢假话谣言张嘴就来，表明这个人的本性是很坏的，是非常的恶毒的。我上次的节目谈到了被制成跟朱令的关系其实挺好的，并不像他说的说在初中毕业之后那就没有再怎么联系了。我再举一个例子，朱令在中毒之前呢刚刚有了一个男朋友，是清华大学民乐队的队长，姓黄，黄某。被制成对此是知道的，而且呢对这一个朱令的男朋友是非常的不屑的，而且已经过了30年了，他对这个朱令的男朋友还是耿耿于怀的。前几天他接受采访的时候还在说，还在嘲笑朱令的男朋友长得很矮小，也就是说朱令找男朋友，这是当时呢对被制成的打击是很大的，直到现在呢还记忆犹新，还放不下的。那因为朱令案件呢这几天呢又成为了一个热点，网上呢又出来了很多的神探要破这个悬案。要当神探，你首先呢要掌握全面的事实，但是呢有很多的这些神探是连基本的事实都不掌握的，而是靠谣言，靠谎言，靠想象，靠脑补，那就想要破案。其次呢，破案是一个脑力活，就应该有很严谨的思维的。但是这些神探那很多呢其实智力不高的，可能连一般的人都不如的，所以只能是靠这种胡搅蛮缠，而不是靠严密的推理就想要破案的。比如说现在网上在传的一个叫什么墨药花园的破案的文章，我就看了一下，那明显是一个一脑子浆糊的人在用写小说的方式做所谓的推理，这种文章居然呢也流传那么广，很多人呢都还很幸福，还发给我要我看。其实这个人以前在别的问题上就被我揭露过的。但是呢由于这些神探长期以来呢他就在网上煽火，就导致很多人他对朱令的这个案件有误解。我今天呢就来讲一讲关于这个案件的一些常见的误解。第一个误解呢是认为说只有化学系的人，学化学的人才知道它的毒性，而一般的人是不知道它
是可以用来投毒的。大家要知道，化学它不是毒物学，不是毒理学。学化学的学生，特别是一个本科生，他对于这种元素的毒性是不会有深入的了解的，甚至可能根本呢就不知道这种元素有什么样的毒，中毒之后会出现什么样的状况。这些呢课本上是不会去讲的，课堂上也不会去讲的。你如果实验要用到的某一种化合物，最多呢老师会提醒一下，这个有毒要注意，根本不可能说去给你介绍这种东西会怎么样，可以用来下毒啊什么的，没有的。反而呢那是外行的人，不是学化学的人，如果喜欢读侦探小说的话，会知道它是一种能够用于投毒还不容易被人发现的一种物质。为什么呢？因为阿加莎·克里斯蒂他出过一本侦探小说很出名的，叫做《白马酒店》，也有的把它翻译成《灰马酒店》。这本小说里头就很详细的描述了他中毒的症状和投毒的方式，说可以把这个他给掺到美容化妆品里头，到药品里头，到面包里头，让人吃了慢性的中毒出现的症状跟很多疾病很相似，还不容易诊断，就是因为他对于他中毒的症状还有呢投毒的方式描述的非常的准确，所以这本小说被批评为是一个投毒教材。在国外就发生过很多的案例，都是呢罪犯因为读了这本小说，然后得到了启发，用它去投毒。也有一些案例呢是警察因为读过这本小说所以呢就得到了破案的线索，知道是他投毒的，怀疑是他投毒的。也有医生因为读过这本小说，然后因此受到启发做出的他中毒的诊断。那么这本小说呢，白马酒店，是早在1990年就已经翻译出版了，在中国出版了，也是一度很流行的。像贝志成有一个高中的同学就曾经说过，说在高中的时候就已经读过了白马酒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后来租赁的事发生之后呢，他还很震惊，说小说里描述的事情居然呢发生在了自己同学身上。但是呢贝志成很奇怪的是，对这本小说反而呢是非常的不屑的。他说白马酒店这本小说里面对于他中毒症状和投毒方式的描述很多呢都是不准确的，如果有人因为看了这本小说就去投毒或者做出他中毒而诊断的，这可能性很小。这个呢明显就与事实不符了。贝志成为什么觉得比所有的人都知道他中毒的症状，都知道他投毒的方式呢，对这本所谓的他投毒教材这么的看不起呢？第二个误解呢，是认为说哦，要搞到他只能到化学系去搞，一般的人是搞不到他的。这个呢也是完全的错误的。他不只是说在化学研究中作为一种试剂，而且呢，它也是一种
化工原料。以前呢，还用它做老鼠药、做杀虫剂，甚至也作为药物、外涂的药物来治疗头皮癣。现在这些当然都不用了，但是呢，在化工店里头还是能够买到它的。在朱令的案件之后，中国呢还发生过多起的他投毒的案件。那这些凶手呢，除了有一个是从化学系偷出来的他，其他的人呢都是买的，都是到化工商店去买的他的。所以并不是说只有化学系的人才能够搞到他的。在2018年有人发表了一篇论文，我上次的节目也谈到了，是对朱令的头发进行了检测，然后根据这个检测结果呢，这朱令是在四个月的时间内都持续的在摄入它，但是呢同时呢也在持续的摄入铅，有一个它中毒的曲线，同时呢也有一个铅中毒的曲线，而且呢吻合的还相当好，说明呢这个投毒的这个它不纯里面混杂的铅，那就说明了这个它不是从化学实验室来的，因为化学试剂都是经过纯化的，就只有它不会有铅了，但是呢化工原料就不一样了，硝酸它经常呢就混杂了硝酸铅在里头的，如果是从化工商店买的它里面呢往往就混杂了铅，或者呢用的是老鼠药，老鼠药里头的那它也会混杂着铅的，所以如果这篇论文能够成立的话，那就说明投毒的人不是从清华的化学实验室偷来的它，而是在外面搞来的它，从化工店搞来的它，从老鼠药搞来的它了。那么呢，这实际上就可以撇清孙维了。第三点误解呢，就认为说朱令的女生宿舍是投毒的现场，所以呢是同宿舍的人干的。一般来说，你如果说发生了投毒事件，那么人们当然首先怀疑的是这个受害人他的生活起居的地方是投毒的现场，那跟他一起生活的人首先呢那是要怀疑的，是嫌疑最大的。但是呢在朱令这个案件中是有两点比较特殊的。首先呢朱令他是文艺特长生，是学校民乐乐队的。当时清华大学的文艺社团有自己的宿舍的，叫做集中班宿舍，所以朱令他其实大部分的时间不在女生宿舍，而是住在了那个集中班宿舍。那就是说如果你认为生活起居最频繁的地方是最可能的那投毒现场，那么呢集中班宿舍是比女生宿舍还可能的。那也就是说那些集中班宿舍跟他一起生活的人的嫌疑要比女生宿舍的人要更大的，对不对？第二呢，他因为毒性很强，所以要投毒的话是没有必要说不停的投毒的，只要投那么一两次就可以了。但是根据刚才我提到的那篇论文说是有那么四个月的时间朱令是持续的中毒的，又出现25次的中毒高峰，
所以有一些人就认为说，哦，这二十五次的中毒高峰就表明呢是至少要投二十五次的毒吧，那就只能是身边的人，同一个宿舍的人才能够不停的在那里投毒啊。这种二十五次的中毒高峰不等于说有二十五次的投毒，只要把这个毒这个它投到了某一种平常经常要用的物品里头，那就可以了，只要投一次。比如说你把这它投到了美容化妆品里头，投到了种营养品里头，那因为每天或者隔三差五的啊就要化妆美容，如果要吃营养品，那就是呢相当于隔那么一两天两三天就中毒一次了，所以这是两回事，只要投一次就可以了。那我刚才说了，从这个检测结果看是同时也有铅中毒的，那么这个铅是无机铅的话是没法通过皮肤吸收的，它是可以通过皮肤吸收的所以根据这个检测结果呢就可以排除说这个毒是投到了那种美容化妆品里头了，而是呢是投到了吃的东西里头了，投到了食品里头药品里头了。那根据这个检测的结果，它这个中毒的高峰是有高有低的，不均匀，也就是说这个毒不是投在液体里头的，那如果液体里头的话那就会混合的很均匀的，而是投在了某一种固体的颗粒状的食品里头的。比如说猪链他有吃麦乳精吃所谓的壮骨粉还有喝咖啡的习惯，那么呢只要有一次把这个他给掺到了咖啡里头，掺到了麦乳精里头或者壮骨粉里头，那么他每一次吃的时候就会导致摄入这个毒物了。那由于你掺到里头是不会混得很均匀的，这就导致了它每一次摄入的这个毒物呢是有高有低，甚至呢有时候是没有的，有时候呢摄入的又特别的多，就导致了急性的中毒了。根据这个检测的结果呢，朱令的第一次中毒是在八月份，那个时候是暑假所以呢应该这就是在暑假的时候有人送了朱令某一种已经掺了毒的食品，要送他一罐咖啡啊，送他一罐麦乳精啊之类的。有人还提到了这朱令的宿舍发生了一起失窃案，那是那一年的五一期间全班的女生到泰山旅游，那我回来之后我发现了这宿舍被偷了，也没有丢什么贵重的东西，只是丢了一些生活用品，然后说是警察来查从那个孙维的箱子里头说找到了朱令的一个水杯，然后就认为说这孙维就是在朱令的水杯里面投了毒的。这个是一个谣言，是贝志成制造出来的一个谣言，当时警察来了之后并没有去收箱子的，没丢啥贵重的东西，所以可能也不重视。那个水杯呢是过了一段时间之后孙维在他的床底下发现的。如果说那个水杯真的是作案工具的话，
我认为反而能证明那个孙维清白的。如果他是真的是作案的工具，他干嘛把它交出去，把你扔掉不就完了？他是在床底下发现了朱令的水杯，还交给了老师的。如果这个弑妾案跟投毒案有关的话，那有两种可能性。一个呢，是那个投毒的人来伪造现场，想误导人们说，哦，这个女生宿舍就是投毒的现场，失窃的那些东西呢就是投毒的渠道。另外一种可能性呢，是这个投毒者跑来是为了销毁罪证的比如说那个毒是投在咖啡啊或者麦酒精里头了，那么还没吃完的得把它拿走销毁的。但不管是哪一种可能性，都反而呢证明了这个投毒者不是那个寝室的人。因为所有的人都已经外出旅游了，中间又不可能说有人跑回来来制造这个失窃案的。有人说那会不会是同谋啊，是同寝室的人找了一个人来制造这失窃案的。如果这个投毒的人真的是这个寝室的人，那他啥时候把那个罪证扔了不可以啊，何必呢说等到外出的时候再找人来冒险来制造这么一个失窃案呢？所以这明显是跟这个寝室的人无关的。那有些人可能就会说的，那这个贼怎么知道这个寝室的人在五一期间会外出没有人在呢？那知道人多了比如说同班的男生那就知道到时候这个寝室是没人的，因为全班的女生都要外出的，甚至呢连贝之城都知道的，因为在四月底的时候贝之城拿了他收到的那些英伦的邮件去找朱令宿舍的人希望他们翻译，结果按贝之城的说法朱令宿舍这些人不愿翻译，说我们五一期间要外出没时间翻译。所以你看贝之城不就知道五一期间这个宿舍人都要外出吗？第四个误解呢，就认为说孙维嫉妒朱令所以投毒要害他但是呢由于孙维家世显赫，动用了最高领导人就把这个案子给压下来了，让公安呢没法破案了。说孙维嫉妒朱令，是嫉妒他什么呢？说是两个人都在民乐队里头是那个弹古筝的，然后就有竞争的关系，所以呢孙维想把朱令给搞下去，让这个朱令上不了台，他就可以上台去演出了这个谣言最早呢也是贝之城说出来的。这个为什么说是谣言呢？因为两个人虽然都是在民乐队里头但是呢朱令他是弹古琴的，而这个孙维呢弹的是中阮伴奏，是根本就不够不成竞争关系的，乐器都不一样的，而且呢水平也不一样的。那个朱令是专业级别的，这孙维呢是一个入门级的，他是朱令的介绍进那个民乐队的，所以如果说朱令因为生病上不了台的话，那也轮不到孙维去登台演出的，根本就不是一个同级别的，不构成竞争关系的。说孙维家世显赫，这指的呢是他的爷爷孙岳琪是民革中央的副主席，曾经当过全国政协常委。这个呢只是一个民主党派，大家要知道民主党派
在中国呢，就是花瓶，只是有一定的地位，但是呢是没有什么权力的，根本算不上什么家世显赫的。孙维还有一个唐伯虎，曾经呢当过北京的副市长，但是呢也是民主党派的副市长，也是没有权力的。唐伯虎那个呢，已经是关系很疏了，他都是第四代关系了，所以他的这种家世呢是算不上显赫的，是根本是没法去阻止公安破案的，像贝聿铭那种才叫身世显赫呢。他外祖父隆潜是开国少将，他的祖父郭化若是开国中将，这种才是真的，是势力很大的，是特权的阶层。孙维那种家庭根本就算不上。你像贝聿铭这种特权阶层，应该是很瞧不起孙维这种民主党派的人的。那为什么非要说他是身世显赫？他很清楚，这种家庭的背景会是什么样，有没有权力的。孙维之所以被认为是什么重点嫌疑人，甚至说是什么唯一嫌疑人，原因就是因为孙维在做本科课题的时候用的各种试剂里头有一种是硝酸铊，能够接触到铊，号称呢是班里唯一能够合法接触到铊的人。所以就被认为是唯一的嫌疑人了。但是他能够合法接触到的那个铊是一种试剂，那是溶液，浓度呢是很低的，那是没法用来下毒的。下毒的是铊盐，是固态的铊盐。而且我刚才说了，像是化工这种级别的，它也不是从实验室来的。那么，孙维呢，作为什么唯一合法接触到它，因此呢，成为唯一什么嫌疑人，这一点呢就不成立了。他在接触它这个投毒的它这方面呢，跟别人相比，并不具有优势了。更何况，根据那一篇论文的租赁，是在8月份暑假期间开始中毒的，而孙维是到9月份清华开学了之后才进了实验室去做课题的，所以租赁在中毒的时候，孙维呢，还没有成为所谓的能够合法接触到他的人呢。那所以很多人之所以一口咬定这个投毒者就是孙维，是因为受到了那些网上神探的误导，并没有掌握一些基本的事实。那么现在知道了这些基本的事实之后，是不是就会改变的看法呢？也未必。很多人已经呢有先入为主的看法了，你再给他怎么样的摆事实、讲道理，都不愿意改的。你要让人们改变最初的那种错误的看法，是很难的。你试图去改变他们，他反而呢要恨你的，破坏了他们的幻想了。就像我揭露过很多的骗子，但是呢，那些受骗上当的人是很少会来感激我的，反而要骂我的。而且不仅破案需要脑子，你要理解破案也是要有脑子的。而很多人的这个智力是不够的，即使你把这个案子分析得很清楚了，他们也很难理解的，所以就接受不了的。那这就像在上学的时候，老师即使公布正确的答案，还是有很多学生是理解不了正确的答案的，这是一样的道理的。更何况呢，
还有不少别有用心的人在故意的把水搅浑的。所以即使知道了这些基本的事实，知道了事实的真相，还是会有人一直在胡搅蛮缠的，不愿意接受的，还是会有一波一波的人跑来骂我的。但是呢，我们不管对这个具体的案件有什么样的看法，愿不愿意接受这些基本的事实，那么呢，至少有两个底线你应该坚持的。第一个呢，要坚持无罪推定，疑罪从无，这是法治社会的一个基本的准则。你要给人定罪，必须有很确凿的证据，超出了合理的怀疑才能够定罪的，而不要说哦，你怀疑这个人哦是有罪的，即使没有证据的，那么呢也要逼着这执法部门、司法部门去把他抓起来给他判刑的。作为普通的公众，你当然呢可以去分析案情的，可以认为说哦哪一个人嫌疑比较大了，但是如此而已，你不要就非要一口的咬定就是这个人干的，更不要呢因此就去骚扰他。但是有很多人不是这么想的，对于他们认定就是凶手的人就要发起网络的暴力，要去骚扰他的，不仅孙雷被逼得要改名换姓，甚至跟他同寝室的人、同班的人也都受到骚扰的。因为现在已经有一种天方夜谭、一个离奇的说法，说朱令是被整个寝室的人合谋给害的，甚至呢说同班的人除了那个童雨峰都是同谋了，所以就要去骚扰他了。我今天还看到有人还威胁我了，连我也变成了帮凶了，我只不过质疑了贝志成，讲了一些基本的事实，所以变成了帮凶，现在呢也要对我追凶了。第二个底线呢，要绝对的反对刑讯逼供。我刚才说了，孙维的家世算不到上显赫的，但是呢也有一定的地位，民主党派的这个地位呢虽然保护不了他说被公安来追究，但是呢至少能够保护他在被公安传讯的时候不会说对他刑讯逼供。如果是普通人家的孩子被抓进去，可能就刑讯逼供了。贝志成就很遗憾说是由于孙维的家庭背景没法对他刑讯逼供。还有一个叫六神磊磊的，号称是研究金庸的专家，也对公安办这个案子太文明了不满，也是认为说应该对孙维刑讯逼供的。这种想法是非常的可怕的，很多的冤假错案就是刑讯逼供出来的，就是被屈打成招的。那些宣扬刑讯逼供的人，那可只是希望对别人刑讯逼供，不愿意对自己刑讯逼供啊。比如说贝志成，贝志成也曾经被怀疑的，也被公安叫去询问过的，也曾经是作为嫌疑人被叫去询问的。那么贝志成是不是也希望公安对他刑讯逼供呢？那肯定是不愿意的。所以这些宣扬要刑讯逼供的人是没有共情心的，是只希望别人被刑讯逼供，不愿意自己被刑讯逼供的。像这种宣扬刑讯逼供的人就是不配在文明社会生活的人渣。好，今天的节目就做到这里，下次的节目再见。